在《甄嬛传》中，后宫嫔妃们的荣华富贵皆系在四大爷身上，因此要是四大爷宿在哪个嫔妃宫里，那个嫔妃就一定会欢天喜地，并且变着法儿的让四大爷开心，比如华妃。再比如安小鸟，臣妾新调了一种香，最能凝神愉悦，已经点起来了。皇上觉得闻着如何？清雅中不失甜美，和你一样。看上去四大爷在嫔妃面前好像无往而不利，但实际上四大爷也有在嫔妃面前受挫的时候。今天让我们来细说一下四大爷的吃瘪日常。要论四大爷在哪个嫔妃面前受到的冷待最多，梅姐姐称第二，没人敢称第一。所以梅姐姐究竟是怎么冷落四大爷的呢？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霉运事件真相大白以后，四大爷自知对不住梅姐姐，于是来到了存菊堂，想向梅姐姐低头求和。还在喝药，身子好些了吗？这里四大爷以嘘寒问暖之语作为开场白，是想告诉梅姐姐自己还是很关心她的。结果梅姐姐却生硬地回答说：多谢皇上，只是总还觉得有些累，太医叫多躺着。四大爷闻言觉得梅姐姐可能是因为还在病中，身体不舒服，讲话才如此冷漠。于是四大爷想拉梅姐姐的手再关怀几句，不料梅姐姐却躲开了。要我说，这场面真是有够尴尬的。然而四大爷却难得好脾气起来，知道梅姐姐这样是在怨他，于是便没有同梅姐姐计较。两人坐下之后，四大爷没话找话地说：朕瞧着你气色好多了。四大爷如此关心，梅姐姐却连正眼都没给他一个。多谢皇上关怀，这都是温太医的功劳。没辙，四大爷看梅姐姐这冷若冰霜的态度，就知道梅姐姐没那么容易糊弄过去，于是只能老老实实道歉。梅儿，从前的事都是朕不好。令人没想到的是，四大爷都放下帝王架子主动道歉了，梅姐姐还是无动于衷。皇上是天子，天子怎会有错？不得不说，梅姐姐是懂把天聊死的。此言一出，两人默默对视良久。四大爷终是再找不出新话题，于是起身告辞。等你好全了，朕让进士房再把你的绿头牌挂上。朕先回去了。而梅姐姐拦都不拦一下，就这么痛快的目送四大爷离开。梅姐姐对四大爷的厌恶可见一斑。后来四大爷也看明白了，梅姐姐这是铁了心要跟他冷战。藕粉桂花糖糕的确是甜，可是那个人却不甜。但凡朕去3次里有2次推脱着不与朕亲近，难道他还在为昔年朕错怪他的事耿耿于怀吗？于是四大爷不想再厚着脸皮死缠烂打，直到甄嬛从甘露寺回宫，太后顺势撮合四大爷和梅姐姐。其实与熹妃交好的嫔妃中，多有贤惠温和之人。皇上可不让熹妃好好休息，由他们伺候着。依额娘看，惠嫔端庄纯孝，就好得很。四大爷这才又重拾耐心，去碎玉轩看望梅姐姐。娘娘，皇上今晚宿在了碎玉轩了。然而四大爷到了碎玉轩之后，梅姐姐对四大爷的态度还是冷冰冰的。四大爷多看梅姐姐几眼，梅姐姐都要不自在地问一句：皇上怎么这样看着臣妾？四大爷见状，决定打开天窗说亮话：朕许久未见你，现在仔细看你，总觉得跟刚入宫的时候有些不同了。以前总觉得你大方端和，经过了这些事，才知道你是个有傲气的。朕知道这些年你总怨着朕。朕问你一句真心话，熹妃离宫后，你一直住在这儿，不就是为了避开朕吗？虽然四大爷说的都是事实，但梅姐姐身为嫔妃，哪敢承认自己记恨帝王？于是梅姐姐选择沉默不语，而不说话就等于默认。对此，四大爷感到无可奈何，只能对梅姐姐晓之以理，动之以情。朕知道，这些年总是委屈了你，可朕是皇上，有些事儿
不能不保全大局而委屈你，更何况有时候朕自己何尝不委屈？朕今天跟你说的都是掏心窝子的话，其实有时候想想，若不是当年华妃的事，或许朕现在对你也和对熹妃是一样的。然而四大爷话都说得这么恳切了，梅姐姐还是选择好马不吃回头草，坚决不原谅四大爷。于是梅姐姐又给四大爷来了个沉默是金。四大爷见状，知道今晚和好没戏，便准备打道回府。咱们的日子还长，什么时候你想通了，朕再来看你。看四大爷离开时站不稳的样子，我们不难看出来，四大爷这晚没少喝酒。所谓借酒浇愁，愁更愁，大抵就是如此。讲到这儿，忍不住赞叹一句：梅姐姐心智真坚定，要是换了别的嫔妃，估计早和四大爷重修旧好了。就连咱们女主嬛嬛在小产之后对四大爷感到万分失望时，也不得不委曲求全，想尽套路重新获得四大爷的宠爱。而为了使宠爱更长久，甄嬛甚至还动用了欲擒故纵的招数。是谁？嬛嬛，你可睡下了吗？皇上怎么这个时候过来了？臣妾已经歇下了。嬛嬛，让朕进去瞧一眼，只瞧一眼，你若安好，朕就放心了。皇上明日还要早朝，实在不宜晚睡。臣妾已经歇下了，起来只会让病势缠绵，更不能早日侍奉皇上。还请皇上为臣妾着想。那朕回去了。小允子，好好送皇上出去。纵然是欲擒故纵和梅姐姐的刻意疏离不同，但四大爷还是觉得很受挫。四大爷在碎玉轩吃了闭门羹以后，无心再去找别的嫔妃侍寝，也不想再回养心殿独守空房。沉思片刻后，四大爷决定去宁辉堂找果子狸谈谈心。不得不说，此时的果子狸就很像大半夜被迫与苏轼相遇不于中庭的张怀民，悲惨聊天工具人实锤。于是果子狸打趣了四大爷一句：皇兄还说臣弟今天喝酒喝多了，留臣弟在宫里边住一晚。原来皇兄是怕睡不着觉，要找个人喝喝茶呀。四大爷一听，心想果子狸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别提了，到哪里都被赶出来。果子狸闻言提醒四大爷说：皇兄，你有3宫6院。对此四大爷表示弱水三千，他只想取一瓢饮，然而却不能如愿。是啊，是有3宫6院，可朕就想去个碎玉轩，却被3推4推给推出来了。婉嫔说她身子不好，不能侍驾，就连朕想看一眼都不肯。听听四大爷这语气，当真是委屈极了。可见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偶尔让四大爷吃一次瘪，才更能被四大爷放在心上。《甄嬛传》中有这么一个人，他往那儿一坐，给人的感觉便是不怒自威。他轻狂傲慢，不把各路言官看在眼里，他干过的蠢事数不胜数。他就是宠妻狂魔敦亲王。这期咱们就来唠唠敦亲王的作死之路。第一点，敦亲王情商不过关。皇上为温宜公主周岁大摆宴席的时候，特意邀请了自家兄弟前来一起吃个饭。席间载歌载舞，愁光交错，好不热闹。曹贵人为了整甄嬛，故意提出抽签表演，先让皇后写了字儿，再假装抽到甄嬛。暗藏在袖子里的那张签，摆明了曹贵人此举就是让甄嬛出丑。宫中人人都知纯元皇后最擅长跳惊鸿舞，如果甄嬛跳得比纯元皇后好，就失了敬意；如果甄嬛跳得不如纯元皇后，便丢了脸面。华妃瞧着甄嬛左右为难，玩起了激将法。在一旁看戏的敦亲王紧随其后插了一嘴：皇上，臣弟在外听闻皇上又得一位婉贵人，才貌双全，却一武不会，恐怕连臣弟府内的歌舞伎都不如啊！这样怎能侍奉皇上？敦亲王拿甄嬛和自家歌妓做比较，这个行为已经让皇上感到不满了。但敦亲王这个傻憨憨愣是没瞧出来，反而还傻了吧唧地补了一句：这才貌双全倒成了浪得虚名。
只是以色侍人，更显得皇上以貌取人喽。这时的皇上明显生气了，但为了堵住悠悠之口，皇上只能让甄嬛跳。躲不过的甄嬛不得不下场更衣准备。更衣就罢了，只要不是尿遁就好。皇上面前别说醉话。沈眉庄担心甄嬛会再度受到他人刁难，于是在甄嬛开跳前，沈眉庄提议由她伴奏，同时安陵容作为帮唱嘉宾。琴声响起，歌声婉转，甄嬛翩翩起舞。却不料一场舞美歌甜情深扬的美人美景，在敦亲王眼里竟成了玩赏物，并且当着皇上和众多嫔妃亲贵的面，敦亲王是这么说的：美则美矣，毫无新意。新意又如何？失了敬意才不好。一向不满甄嬛的齐妃都帮忙说话，可见敦亲王这话说的实在是太无脑了。直到果郡王作为助奏嘉宾登场，甄嬛跳完了整支惊鸿舞，皇上龙颜大悦，向果郡王挨个儿介绍着自己的新宠。一旁的敦亲王又开始没事找事乱插嘴。果然舞曲精妙，可与本王府第一舞伎相较。再一次把甄嬛与他府中的舞伎相比，敦亲王这究竟是在埋汰谁呢？看看他旁边的福晋贾珂眯他的小眼神，仿佛在说你别怕是个傻子吧。不料敦亲王压根儿没当回事儿，继续贬低。如果说皇上新登基地位不稳不好发怒，但果郡王这个高情商的人看不下去了，直接把梅妃经扯出来辩解，拼尽全力的给甄嬛和皇帝戴高帽。话都说到这份上，换正常人早就闭嘴了，但是敦亲王这个傻憨憨，他偏不，他还要接着反驳，接着贬低。你又无曾亲眼所见什么梅妃起舞，你哪儿来的这些言之凿凿啊？如果说敦亲王只是贬低果郡王没关系，毕竟果郡王也从来不把敦亲王当回事儿，但敦亲王在文学上说不过果郡王，竟然嘲讽起汉人腔调。我满人以骑射得天下，找这么多臭墨史书有什么用啊？无非是因为你生母是汉人，所以教了你一肚子的汉人腔调。满朝文武谁不知道甄嬛、沈眉庄他们这些受宠的妃子可全都是汉军旗出身。敦亲王这二愣子打击面也太广了吧，这分明是在公开质疑皇帝的品味不行。经过敦亲王3番2次的嘲讽过后，皇上终于忍不住了，亲自下场开撕。我大清需要的是文武双全的人才，两位皇帝都是朕的左膀右臂，各有所长，何必一较长短呢？说白了，皇上这话表面上是在和稀泥，自家兄弟有话好好说，瞎吵吵啥呢？实际上皇上是告诫敦亲王，别仗着你有军功就在老子这儿嘚瑟，信不信老子忍不住就把你收拾了？只可惜敦亲王那傻憨憨根本没听懂，还当自己撕的只是甄嬛和果郡王，压根儿就不知道什么叫做投鼠忌器。第二点，敦亲王智商这东西为负数，虽然敦亲王有个聪明的福晋，但敦亲王用100张沾沾卡也沾不到福晋的半点智慧。敦亲王明知皇上疑心重爱猜忌，还屡屡踩皇上的雷点，先是逼皇上追封他那犯了事儿的老娘，接着又和年羹尧眉来眼去，不清不楚，最后又仗着自己有军功殴打言官。让敦亲王登门致歉。他那么心高气傲的，简直还不如杀了他。那也未必了。皇上给了敦亲王很多改过的机会，敦亲王直接不要，皇上把敦亲王的儿子封为贝子，敦亲王还沾沾自喜，以为皇上忌惮他，直到皇上把敦亲王的女儿封为公主，接到宫里由太后照顾，以此来要挟。敦亲王的福晋心疼女儿，终于坐不住了，亲自出马请求甄嬛帮忙说说好话。皇上虽说要维护王爷，可毕竟是王爷先动手打了人，那张林到现在还躺在床上起不来呢，皇上终究生气。而且王爷性格耿直，难免结怨，
若有公主时时能在皇上面前劝说几句，岂不更好？这时的敦亲王福晋一心只想着女儿，却不知道甄嬛和皇上已经布好局了。因此敦亲王福晋离宫后，甄嬛对皇上说了这么一番话：前儿敦亲王福晋来，臣妾也泡了此茶款待，可福晋似乎喝惯了的样子，臣妾本以为要冷炒，幸好福晋没有介意。一杯茶究竟能看出什么名堂呢？原来外臣中这个茶皇上只赏过年羹尧，如果敦亲王的福晋都喝习惯了，那么也就说明了是年羹尧给敦亲王的，这也就意味着敦亲王和年羹尧有勾结，因此皇上认定了敦亲王居心叵测。最后敦亲王被朝臣们联手定了8大罪状，最终连同老婆孩子也一并被贬为了庶人。常言道妻贤夫祸少，但敦亲王这个自掘坟墓的傻子，就算有一个王者福晋，也实在是带不动啊。在《甄嬛传》，敦亲王福晋与富察贵人和甄嬛鲜少有来往，但是在甄嬛小产后，富察贵人对他连连讥讽，可敦亲王福晋却对甄嬛示好。那么今天就让我们来唠一唠这其中的缘由。甄嬛由于被华妃罚跪而导致小产，但是大胖菊却有意轻罚华妃，这就使得甄嬛对大胖菊心生嫌隙，大胖菊也因此冷落了甄嬛。知道安小鸟是在甄嬛失宠后立马得宠了，这任谁看了都会心里有点不舒服。到了第二天，甄嬛正坐在床上不吃不喝，这时小允子前来禀报说敦亲王福晋来了。紧接着甄嬛是这么说的：从这儿我们得知甄嬛仅见过福晋一次，所以甄嬛觉得自己和他又不熟，没必要见面。身体这里就存在一个漏洞，既然福晋是顺路过来探望甄嬛的，那么礼物又是他在什么时候准备的呢？如果他是在宫中临时找的，就代表他没有诚意。福晋的用意就很明显了，他是在替敦亲王给甄嬛道歉。我们回顾之前在温宜公主的生日宴上，敦亲王说：臣弟在外听闻皇上又得一位婉贵人，才貌双全，却一武不会，恐怕连臣弟府内的歌舞伎都不如啊！这样怎能侍奉皇上？敦亲王这是在逼迫甄嬛跳惊鸿舞。我们都知道惊鸿舞是纯元的成名作，所以如果甄嬛跳得好，她就是在与纯元争艳；如若她跳得不好，那她就是对纯元大不敬。因此敦亲王是在把她推入虎口。紧接着敦亲王继续讽刺道：如此说来，这才貌双全倒成了浪得虚名，只是以色侍人，更显得皇上以貌取人喽。敦亲王这是在明示甄嬛就是一个空有外貌，肚子里却没什么墨水的人，更是他在踩大胖菊的审美拙劣。此时的大胖菊只好示意甄嬛跳舞。婉贵人，你随便一舞即可。当然大胖菊这么说只是客套罢了，实际上在座的各位都知道，甄嬛要是表现不适当就会失宠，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就是敦亲王。然后甄嬛说她想先去更衣再跳舞，很显然她是想给自己争取时间来思考如何解决这个难题。紧接着敦亲王说：更衣就罢了，只要不是尿遁就好。在这儿我给大家科普一下，尿遁的意思就是以上厕所为借口来逃避责任。紧接着一旁的敦亲王福晋说：皇上面前别说醉话。我们可以看到福晋一脸的严肃，由此可见他也觉得此时的敦亲王有些过分，所以他才提醒敦亲王别失了分寸。我们也不难推断出此事福晋一直记在心里，他知道是他家王爷做的不对，而甄嬛小产卧床就是他道歉的好时机。这参要扔了吗？这时槿汐在询问甄嬛我们要不要与福晋交好，紧接着甄嬛说，这就说明甄嬛不会去与福晋计较。再加上甄嬛小产是华妃害的，而敦亲王又与华妃的哥哥年羹尧交往甚密，所以福晋此举也是在暗示甄嬛日后不要迁怒于敦亲王。最后甄嬛对槿汐说，我病了这么些日子，不想去还是他还肯来看我。
在这儿我们可以注意到，甄嬛的心情明显比开始好多了。正所谓患难见真情，所以福晋选择此时来看望甄嬛，就容易得到甄嬛的谅解。综上我们可知，皇宫里从来就没有什么无事献殷勤，每一次示好都是在为自己以后做打算。看过《甄嬛传》的观众都知道，沈眉庄难产而死，很大程度上跟安陵容脱不了关系。那么四大爷为何要匆匆杖毙安陵容的抱信宫女宝雀呢？真的是为沈眉庄出气吗？今天让我们来扒一扒其中真相。在《甄嬛传》中，宝雀的出场集数并不多，其中让人印象深刻的就是滴血验亲给沈眉庄报信那一集。然而这宝雀也很倒霉，刚刚露脸不久就要去领盒饭了。奴才乱了规矩，拖去安静地方乱棍打死就是。苏培盛，拖出去！看上去四大爷杖毙宝雀是为沈眉庄狠狠地出了一口气，然而事实真的是这样吗？我们都知道，虽然给沈眉庄报信的人是宝雀，但背后的始作俑者却是安陵容。宝雀是得了安陵容授意才会前去报信。娘娘，不好了，几人公乱成一团，熹贵妃受了好大的委屈。安娣娘娘让奴婢来给您报个信。那么难道四大爷就没有想过，宝雀一个宫女怎么敢擅自做主去给沈眉庄报信？其实四大爷心里很清楚，宫女的行动无非都是听主子差遣，宝雀这样做肯定也是安陵容授意的。可是如果四大爷清楚宝雀不过是听命行事，为什么还要匆匆杖毙他，而不是顺着宝雀查下去？这就要从四大爷这一天的经历说起了。我们回到滴血验亲刚开始前，四大爷处理了一天的朝政，已经非常乏累，却又听后宫乱哄哄的，走进景仁宫一看才知道，原来是瓜六在告发甄嬛私通一事。臣妾要告发熹贵妃私通，混乱后宫。四大爷听完瓜六的陈述，顿了一顿，然后当场甩了瓜六一个耳光。虽然自从甄嬛回宫以后，后宫就一直流言蜚语不断，但到底没有人敢直接在四大爷跟前将这种八卦摆到明面上来说。瓜六这番状告就好比当着后宫众人的面告诉四大爷，我要告发你最爱的女人给你戴了顶绿帽子，可惜你还一直被蒙在鼓里替别人养孩子，这样无疑是当着众人的面打了四大爷的脸。而且瓜六既然已经把这事儿摆到了明面上，如果四大爷要是不查清楚，怎么堵得住悠悠众口，怎么下得来台？但是要查的话，又显得是被瓜六逼得不得不查。要知道帝王是最讨厌被人胁迫的，两相综合也难怪四大爷会生气。但生气归生气，气氛已经到这儿了，该查还是得查，于是就开始了各种取证听证，取血验血。然后令四大爷没有想到的是，血居然真的相融了。震怒和恼火充满了四大爷的内心，只听啪的一声，四大爷摔碎了手里的玉珠。然而震怒还没多久，下一刻甄嬛又指出用来滴血验亲的水有问题，于是温实初也上前查看，结果发现水里加了白矾，无论任何人的血滴进去都能够相融。听到这个结论，四大爷的内心一下雷雨转晴，太好了，真的嬛嬛是清白的。然而一想到这水是由皇后亲手准备的，霎时心情又晴转多云了。作为九子夺嫡冠军，四大爷或许早就发现皇后做了很多坏事，但因为皇后是纯元的亲妹妹，所以四大爷很多时候都选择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事情也就这么过去了。然而四大爷没有想到，自己的一再宽容换来的却是皇后的变本加厉，当着他的面都敢做手脚，实在是不把他这个皇上放在眼里。朕倒真希望叶姐姐没有你这么个妹妹。谁知四大爷刚要对皇后兴师问罪，紧接着皇后身边的宫女惠春就出来为皇后顶罪，将这事儿全揽到了自己身上。四大爷何尝不知道这是弃车保帅之计，但还是看在了纯元的面子上，再次原谅了皇后。可以说四大爷这一天的心情就跟坐过山车一样，忽上忽下的。而就在四大爷以为滴血验亲这事儿终于告一段落，就能够好好歇一歇的时候，却不想安陵容又在暗处使坏。明明滴
滴血验亲一案已经局势明朗，安陵容却在这个时候打发了自己的宫女宝雀去沈眉庄那儿谎报案情，导致沈眉庄焦急地赶往景仁宫。谁知沈眉庄刚到门口，就听见了温实初自宫一事，悲剧宫心之下，导致动了胎气，提前产子。四大爷从景仁宫赶到碎玉轩时，恰好听见安陵容怒斥骂宝雀的声音，听了一晚上女人的叫嚷与哭啼，此时的四大爷已经是疲倦之极。得罪了一天，真倦了，只想快速解决此事。再者，由于四大爷才刚刚赶到，还没来得及知晓沈眉庄的难产情况，或许四大爷以为沈眉庄还是有很大机会平安产子的。毕竟此前甄嬛也有过相似的经历，那时甄嬛是受夜猫冲撞，导致动了胎气而提前产子，产子过程虽然曲折，但到底还是母子平安。所以四大爷并没有想追查下去，只想杖毙宝雀，以迅速了结此事。看到这儿，或许有观众会问，如果四大爷知道沈眉庄会因为宝雀的报信难产而死，那么四大爷还会这么着急杖毙宝雀吗？答案是肯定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咱们接着往下看。大家是否还记得甄嬛因为华妃小产一事，四大爷是怎么处理的吧？那是四大爷明明自己也很难过，却还是没有重责华妃。除了因为华妃的哥哥年羹尧那时正得势，还有四大爷对华妃抱有愧疚和感情的缘故。所以就算四大爷知道沈眉庄会难产而死，也不会再顺着宝雀追查下去，因为四大爷对安陵容也是有情的。讲到这儿，或许有观众会问，四大爷对安陵容能有什么情谊？他不就是一只供四大爷玩赏取乐的鸟吗？其实不然，人非草木，孰能无情？就算安陵容真的是一只四大爷圈养的鸟，相处的时间长了，那也是有感情的。更何况安陵容是一个活生生的人，而且还是那种使尽手段只为博四大爷一笑的有心人。安陵容在嗓子坏了以后，又苦心钻研冰溪舞，而冰溪舞又异常难学，费力不说，还十分损伤身体。听去请太医的小宫女说，安嫔是节食过度晕倒的。那冰溪若无童子功的功底必然不成，而冰上起舞，则要求舞者身段轻盈柔弱无骨，这更非是一朝一夕可以练成的。一个女人在数九寒天不顾身体羸弱，如此竭尽全力地讨好自己，四大爷的内心不可能没有一点触动。身子还没好就穿得这样单薄，手都冰凉了。再者，安陵容在四大爷面前一直是温柔娇弱惹人怜的模样，因此四大爷对安陵容有喜爱和怜惜之心。他不就是一味的装可怜吗？偏偏皇上又是这样喜欢的不得了。不只是皇上，换做天下男人，个个都喜欢的不得了。从甄嬛和浣碧的对话中，我们可以知道四大爷很吃安陵容这一套，也确实是喜欢安陵容的。所以眼下就算沈眉庄会难产而死，但是木已成舟，如果再为这种无可挽回的事儿牵连到自己正宠爱的安陵容身上，可谓是得不偿失。因此四大爷不想让这事儿牵扯到安陵容身上，也会杖毙了宝雀的。除此之外，安陵容到底没做出对沈眉庄有实质性伤害的事儿，也就没有再追查下去的必要。况且自古妇人产子就如同一只脚踏进了鬼门关，本身就是很凶险的。如果沈眉庄真的在分娩的过程中死去，也在情理之中，不能完全怪到安陵容身上。想到这儿，可以说四大爷匆匆杖毙宝雀，并不是为沈眉庄出气，只是因为累了一天，想尽快了结此事，而且也不想让这事儿牵扯到安陵容身上，以及这事儿本身已经很清楚，无需再追查下去。而安小鸟虽然没有因为沈眉庄的死而受到任何惩罚，但害死沈眉庄这事儿可以说是完全的断送了他与甄嬛的最后一丝姐妹情分。在《甄嬛传》中，而后来槿汐对甄嬛的态度也证实了这一点。这后宫之事瞬息万变，不是害怕便可应的。掌上明珠能舒心快乐，平安终老。甄父不要求甄嬛日后大富大贵，只希望她能够舒心快乐、平安终老。而槿汐对甄嬛也是这样的心思。甄嬛，奴婢满25岁便可出国，可是这世上奴婢早就是孤身一人，无家可归，所以奴婢和浣碧姑娘一样，都一心陪着娘娘，哪怕是在佛寺，也有一个照应。通过槿汐的这句话，实际上甄嬛要走的斗争之路远远还没有到尽头。儿子读郑伯克段于鄢，
见郑国之祸，皆因姜氏早已疲惫不堪。然而好不容易成为了太后，却仍要殚精竭虑。从前甄嬛的敌人，无论在明在暗，那都是可以放手一搏的真敌人。而现在甄嬛要面对的是和自己至亲之疏的养子，事情就变得棘手起来。看你飞得高不高，只有亲人才会关心你飞得累不累，摔落的时候疼不疼。人生若只如初见，今夕可能更愿意甄嬛一生都像碎玉轩的婉常在那样纯粹而幸福。